好的，再次欢迎大家回到十一点热炒店，我们夏日特别企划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今天呢，这位嘉宾呢不得了啦，也是很多人的女神，很多人的偶像。她是谁呢？我们热情掌声欢迎林大。Hello， 玉林哥又见面了。哇，巨星巨星哇！经理，你来干嘛？哎，对啊，我来干嘛？我来干什么？我们特别企划了。哎，他是很能可爱又性感的那一种。我跟你讲，他光是坐在桌上哦，他都会给你五连拍，可爱五连拍 ，Take one， 你看来了哦 ，Take two，Take three，Take four，Take five。好，配合你啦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叫做淡淡的哀伤， oh. 我们就来研究一下跟蛋有关。我们问 ChatGPT， 来来来，有没有跟蛋有关的小游戏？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很多哎、欸。我看我们挑哎、欸、生蛋跳蛋，哎、欸、那个蛋蛋九宫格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意思是说有九宫格啊，上面有九颗蛋呐、啊，拿套圈圈呐、啊，看谁能够最快连线。哦，就跟那个夜市一样、啊。对对对对，啊输的发处罚，啊处罚什么不知道就往往再说。好，这是看谁输再决定。我们现在进行蛋蛋九宫格。来，其实就是套蛋啊。好，但是多了一个障碍，这个哦，要踩上去，要站在上面，你会怕吧？来，我们就这样啊，有什么好怕的？我也要脱鞋，有要脱吗？当然要脱啊，要脱，对啊。反正我有九个环啊，把九个环丢完，然后看能够套中几颗蛋。好，这感觉很难哎、欸。对，难的是说踩上去很难。对。往前一步很难。对对对、欸。如果不动的话，不会痛的。而且我们要站在线的中间哦。好好好。有为啊。玉林哥，你认真呢？我们要先搞前面，然后把前面弄起来。哎、欸，这感觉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这感觉，哎、欸，不简单呢。哎呦。好难哦。哎、欸。旁边。哎、欸。哎、欸，会不会有可能你乱射会中？乱射。应该都射不准呢、欸。哎！哎！哎！刚刚明明命运啦，命运啦。哎、欸，一个。哎、欸，一个，至少一个。对。然后我一定要把中间那个弄起来。没有哎、欸。再一个。哎！哎！好难、喔。哎呦喂呀！哦。認真哦、你现在会痛吗？还好。哦，来。欸、嗯，哎、欸，还会哎一下。哎、欸。哦。哎、欸。哦、欸、哦。哎、欸。很难哎、欸。哎、欸。哎、欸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哎、欸，好难哦！哎，我要拼手哎、欸！我们拼黄金地球，很难、欸。黄金进蛋，谁率先进蛋谁就赢。哦，好。来，一起站上来。好。对。上来。上来啊！你先。快点啊来来来，哎呦喂啊！来来，好，你先啊，进脑子。哎呦喂啊，这个先进压力就解除了。啊！噔！哎！噔！哎！所以呢？所以我去了，你去了，我没了，你拜拜了，我拜拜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有回呀！来，惩罚就是这个，
这个是怎么样？就是粘头发，就有点委屈你啦，要帮我私密处除毛，私密处除毛。哦，那要收费。哎、欸，猎狼啊，那啦，帮哥私密处除毛，你要收费。我怕不小心把蛋蛋弄破。我讲的私密处是小腿啦，哦，你真的是哦，想那些小腿是不是？对 对, 對，小腿除毛呗。对。胶带除毛是一种非常简单且便宜的除毛方法，但需要小心使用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疼痛或皮肤损伤。哎，哦，这边啦，这边啦。哪边？这里，这里。哦，你弄那么多。你在那痛啊啦！一二三，打！打！很痛，才一点点而已，但是很痛。要不然你要不要除看看？等我输的话再除。我没那么笨，我没那么笨。面粉吹乒乓，将乒乓球放在面粉山的顶部吹气，最早吹出碗外就是胜利者。经典游戏，怎么说？我们向经典致敬。这个我在综艺圈多少年就玩了多少年，但是我始终吹不出来。这个叫做把蛋蛋吹出来，最快吹出来的即为优胜。好，来把蛋蛋吹出来，计时开始。哎、欸，怎么那么容易？我刚才三秒吧，换玉林哥喽。好，来喽，来哦，预备，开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不相信，来来来，好、哦，这个纯好玩。埋那么里面干嘛啦？啊、你那么厉害，对不对？开始。来来，互吹互吹，你别看你。日本艺伎，哒啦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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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哎！惩罚，惩罚开始。怎么射？怎么射？你不会来？眼镜，眼镜，眼镜啊！眼镜！对耶！我眼睛睁不开，我好像被那个黏住了。后面那个、啊，你女儿看到一定会很开心。她会不会觉得鼻酸？爸赚钱好辛苦。谢谢玉林哥带给我玩的。我今天是来干嘛取悦你的？好，下次见。好耶，开心完胜。